1979年10月26号，当时韩国总统朴正熙遭到时任中情局长金载圭刺杀身亡，消息震惊全国。朴正熙靠政变取得政权，任期内让韩国经济快速成长，创造汉江奇迹。但他的独裁执政招致不少怨恨，最后被最信任部署刺杀身亡。而朴正熙的女儿朴槿惠后来也成为了韩国总统。1989年10月26号，华航一架花莲飞往台北的班机在花莲县秀林乡山区失事，坠落后整架飞机爆炸起火，山头被烧得一片焦黑，机身全毁，机上54人罹难，现场满目疮痍。家属得知消息后，哭得泣不成声。2013年10月26号，叙利亚首都附近苏瓦迪巴拉达的一所清真寺外遭到汽车炸弹攻击，造成至少40人死亡，数十人受伤，死伤惨重。当时叙利亚爆发内战已经2年，人民生活在水深火热当中，直到今天仍然看不见和平的曙光。